很有意思的一个小把件儿不过我是把它当做日常的这样的一个小的一个训练工具吧，跟我那杆小枪一样的。就我以前也不知道，然后后来比较巧，一个朋友送了我一支这么一个小的，跟哈利波特的魔杖一样的这样的一根小竹棍儿。它是实心的大家可以看一看实心竹。我从小到大都一直以为那个竹子呢，是吧？那都是空心的，是吧？那个没想到还有这种实心的竹子。我不知道实心竹最初能长多粗其实它这个质地竹子大家知道硬度非常高很密实。然后呢，我自己呢，平常的时候教小孩练一些剑法的时候呢，其实呢，因为小孩很小，其实拿真正的剑的话，其实会容易受伤即使有一些木剑的话，对他来说也比较重。所以呢，我就选了2根大概有个80公分长的一个实心竹，像教鞭一样去教他剑法的一些剑招，让他去挥、去刺去劈、去挑、去了、去扎，那么很方便，很方便。然后呢，它的这个因为它的纤维很密实，所以呢，就你也可以让它练习发劲。那么这是呢，我觉得是说，如果你很难有时间亲自去挑选一根武术杆的时候，那你选择去选一根这样的一个实心竹是很不错的选择。那到处都可以收得到，大家可以了解一下。但是我没有见到很粗的这比较可惜。那这时候这个呢，又让我想起来，当年我师傅跟我说，他们当年其实，也很少有机会能够去选一根很趁手的这样的一根，不管是牛筋木还是白蜡杆。所以呢，他们当年怎么样去练习发劲呢？当年有很多工地工地里大家见没见过？就是工地里面其实有很多那种用竹竿搭建的这样的一个，是吧？一个架子，那工人可以在上面对每一层进行装修粉刷做外立面。就那根竹竿，很长很长，短的大概都有5-6米吧。我觉得长的可能有10米，那后面也特别粗有些甚至是比小腿还粗，还粗。我师傅他们就说他们选一根5-6米的那样的建筑工地用的那大竹竿，那么必须2个手抱着，然后你这样去练发劲。那这样的话，其实你任何偷懒的功夫都不用，因为你单纯的用身体把那根竹竿给挑起来，都已经很费劲了。所以你想去舞动那根竹竿的话，那么你势必得借助你身体的这样的内在的这个丹田劲也好，或者是摇胯这个劲也好，你才能够去把那个竹竿给带动起来。然后你也能很清晰的感觉到你的劲到底传到了这根杆子的前面的3米、4米还是5米的地方。你们用那个练的话，我也试过，因为我后来见到很多工地嘛。说实话，不要说抱着那根竹竿的尾部了，那即使是我抱着它的1/3的地方，我担起那根杆都非常吃力，非常非常吃力。所以说，练功夫还是得下苦功，下苦功夫对吧？你要想练点劲出来，其实也挺不容易的。但是呢，如果只是想去体验一下雷劲，然后把它能够用在生活中，对自己的日常有所帮助，对吧？有一种很不费力的技巧，那我觉得是说我们选一根比较轻巧的这样的一根训练的器材，那么也可以达到目的达到目的。毕竟现在学武术的目的跟当年要跑江湖、讨生活的那个目的已经有很大的不同了。但是武术它所产生的价值，它背后的一些道理那么对我们其实还有很大帮助的。我们读圣贤书，我们读圣贤的故事，对吧？那是我们思想上的一个提升。但是如果还有一种东西是与那个思想一脉相承的，我们可以在身上表现出来的一个东西的话，两边合练，那么我们对文化的传承可
可能就会理解的更加深入一点。这也是我们不断在分享内家拳的这些训练心得的一个核心目的所在。